最近新冠又来了，专家钟南山说，这波病毒可能维持到6月底，所以要提前做好防护。但作为医生，我必须强调，一定要用对药。你以为发烧头痛是新冠，其实可能是流感。流感可不是普通的感冒，不重视甚至有致命的风险。建议大家家中常备2个药，对症又管用。我们医生在治疗流感类疾病的时候都会用得到，记住哪一个都能少往医院跑。第一个，对乙酰氨基酚是解热镇痛药，用于治疗流感发烧发热引起的头疼，或者是全身肌肉疼、神经疼、关节疼。第二个，马舒拉沙韦片，这个是更适合中国人体质的流感特效药，一次用药可在24小时内清毒退热，快速缩短流感病程，缓解发热、全身酸痛、头痛、头晕这些症状。无论是甲流、乙流都可以用，这2个适合家庭常备药，你都记住了吗？